这一位同修孟居士，他写了2张纸很长。说这2天听了你介绍关于澳洲土著那种完全与大自然融为一体无竞争无斗争，听来非常原始而平和的生活，和他们用心用心灵感应沟通的方法，令人很向往，很敬佩。过去却错误地以为这些人是落后不开化的一群人。那你有这个错觉，有这个错觉的人非常非常之多如果没有经过真正这些热心人跟他们在一起生活4个多月由于他们微密的观察给我们做出报告我们对他们确实是误会了。